主后2022年5月初8日，主日礼拜，热里兄弟平安，欢迎你做伙伫线顶共修主日礼拜。咱来听来读圣经上帝话，记载伫现代台语圣经译本《申命记》30章，咱要对11节来读到18节。我今仔日所命令恁的诫命，毋是恁做袂到的，离恁嘛无远。毋是伫天顶，恁毋免问，讲啥人会当为着咱去天顶，将即个教示带落来，互咱听见来实行。嘛毋是伫海的迄边，恁毋免问，讲啥人会当为着咱过海，将即个教示带来，互咱听见来实行。即个诫命离恁真近，是伫恁的喙内，伫恁的心中，互恁会当实行。就会记得，我今仔日将生死祸福甲恁讲，互恁选择。我今仔日吩咐恁，着听上主恁的上帝，行伊的道路，守伊的诫命、规例、命令。上主，恁的上帝，就会互恁伫要入去占领的地，久长徛起，人口加添，得到福气。恁若违背上主，阁毋顺趁，受引诱去敬拜服侍别个神明，我今仔日明明甲恁讲，恁一定会灭亡，袂当伫恁过约旦河要入去占领的地久长徛起。以上愿主照咱所听读伊的话。今仔日讲道的题目是选择活命甲福气，选择活命甲福气。热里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母亲节，母亲节是纪念甲庆祝伟大母亲的日子。因为若无老母，就袂当有生育子女、生产后嗣来繁衍后代。而且伫人类所有的人际关系中间，除了夫妻上界亲密以外，搁来就算是老母甲子女的关系上界密切。也因为安尼，老母的角色甲老母的重要性，就成做袂当取代的身份甲职务。圣经教示咱，人伦首要的诫命，就是爱孝敬父母，互你的日子伫耶和华赏赐你的地，通得到久长。咱的主耶稣以道成肉体来到伫世间，也是照着玛利亚成做伊的老母出世到伫即个世界，也伫老母玛利亚的养育下面，对婴仔、少年、青年到伫大汉。当主耶稣伫十字架顶极其痛苦的时，伊还无袂记咧将伊的老母玛利亚交托互伊的门徒约翰，爱伊代行做人子奉养的责任。主耶稣伊选择有效、尽孝，即个也诚做是咱着学习的模范。主耶稣有一摆教示人讲，人袂当将要奉养有孝父母的钱摕去奉献，就讲伊通免除孝敬父母的责任。这记载伫马太福音
15章50到60节。所以孝敬父母、友好父母，即个是袂当推脱的义务甲责任。人人生在世，有诶代志咱会当选择，有诶代志是咱袂当选择诶。亲像咱袂当选择讲，咱要敬什么人诚做咱诶父母，做父母诶也袂当选择讲家己诶子女。毋过，做父母甲做囝儿也会当有选择，什么种诶选择？就是做父母诶会当选择讲，伊要怎样来教养家己诶子女；做子女诶也当选择，伊要怎样孝敬家己诶父母。当做父母诶怎样伫教养子女，以及做子女诶怎样咧孝敬父母，即个往往也会诚侪一个家庭伫现在甲伫未来是幸福也是悲哀真要紧诶关键要素。今仔日咱读圣经、听讲道进度是旧约申命记29章到30章。其实这段爱延续看到第33章，这是摩西伫特别死诶以前上届落尾一摆诶讲道。了后，伊就将领导以色列人诶责任交放互约书亚。摩西也祝福以色列诶各支派，亲像是当时年老诶雅各伫祝福12个囝，就是以色列12个支派一样。了后，摩西以线世间诶日子应返天家。29章第1节讲，上主伫何烈山甲以色列人立约以后，搁伫摩押地命令摩西甲以色列人立约。对这咱通知影，以色列人因出埃及特别入迦南地诶以前，因有做2摆诶立约。第一摆是拄呾出埃及无偌久，伫何烈山，也就是西奈山，甲上帝立约，遵守上帝10条诫。第二摆是因伫特别入迦南地诶以前，伫摩押诶平原，这是摩西甲以色列人诶立约，是以色列人因立约要遵守上帝诶诫命，来得到上帝诶祝福，也是因为违背上帝诶诫命，会受到上帝诶咒诅。这也是设立约书亚正做摩西继承人，公开受职诶大典，伫遐来完成世代交替诶责任甲使命。大先，咱来看分段。第一小段是伫29章1节到9节，摩西咧回顾上帝伫过去诶看顾。摩西简单回顾上帝伫因出埃及伫旷野40年，甲打败攻出约旦河东岸诶土地等等，上帝以奇妙诶恩典甲照顾。上界重要诶话是伫第9节，所以恁着切实遵行即个约诶话，互恁事事行通。咱若是家己诶圣经，通甲第9节画起来，诚做金句。所以恁着切实遵行即个约诶话，通互恁事事行通。第二小段是伫29章第10节
到21节，上主甲以色列世代的子孙立约。以色列人若有人违背上帝去服侍别个民族的神明，上帝会甲伊分别出来，互伊受灾厄。上帝毋但甲因迄一代的以色列人立约，上帝也要甲因的世代子子孙孙来立约。第三小段是弃杀上主，也会受上主弃杀甲咒诅。这伫29章22节到28节。因拄着灾难、病症、甲土地死化，搁国破家败，受牵线挟伫外邦。即个是因为因的违约、违背甲上帝所立的约，受咒诅的结果。第四，归向上帝，就会得到复兴，破除咒诅。30章1节到第10节。以色列人若专心专情归向上帝，来遵趁上帝一切的话，那安尼上帝就会带因对四线的列国倒转来，搁重新赐福互因，互因经历复兴的喜乐甲祝福。第五，生死祸福，着经性命才会当久长徛起。30章11节到20节。摩西甲以色列人讲，上帝的诫命是切实会当实行的，所以伫生死祸福的选择中间，只有第一疼上帝，第二行伊的道路，第三守伊的诫命，才会当伫迦南地久长徛起，得到祝福。而且申命记29章到30章，对咱的教是头一大点，毋通侮慢上帝，着信靠上帝；毋通侮慢上帝，着信靠上帝。摩西讲，无论任何以色列人，是个人、查甫人、查某人，是家族，也是支族，拢毋通违背上帝，去拜偶像，服侍别个民族的神明。摩西讲，这就好亲像是对歹的根生出毒菜甲苦草，拢是歹物仔，也毋通掠做讲家己得拜偶像。已经久久，也连累所有的人，总是家己还阁是平安无代志。检采咱嘛会发现讲，伫一个团体中间，多少少嘛是有迄种真爱表现家己甲别人无共款的人。就算伫信仰的团体中间，也有即种的人物，家己败坏。也要拖别人斗阵去做鬼。伫耶稣的学生的中间，也出一个卖主求利的门徒，叫做犹大。主耶稣讲，这人无出世，颠倒较好。上帝也无容忍伫伊的子民的中间，有人违背上帝，背逆上帝。侮慢上帝的人，申命记29章20节讲，上主袂赦免即款人，上主的大受气会甲伊消灭，将记载伫本册的咒诅，拢降落伫伊的身上。上主阁对
天会撤销伊诶命。也就是讲，领受过上帝慈爱甲恩典诶人，总是伊袂晓要信靠上帝，袂晓感谢上帝，反倒转去服侍偶像神明，即个就是愚妄，是悲哀诶人。就好亲像讲，有诶人受到父母济济诶恩情，总是伊却忤逆父母，诚做不孝囝，共款是放荡，是匪类。第二大点，选择顺服，得到祝福。选择顺服，得到祝福。属灵诶法则就是选择顺服，就会得到上帝诶祝福。这是简单明了佮清楚诶代志。总是人往往只是想着讲家己要爱，选家己上要听诶，愿意做诶迄个小部分，直到生命、生活、信仰发生破空。当破诶空愈济，也是讲破了愈大空，上帝祝福就伸袂着，就得袂牢，诚做拍算无彩工。摩西对以色列诶百姓讲：上帝诫命并毋是远在天边海角，毋是做袂到诶代志。伊讲，即个诫命离恁真近，是伫恁诶喙内，伫恁诶心中，互恁会当实行。申命记30章14节。摩西讲，即个是关系生死祸福诶代志。摩西爱以色列人做巧巧聪明诶人，也就是爱会晓遵行上帝诫命，才当得到上帝诶祝福。踮伫上帝所赏赐因迄个老年甲老密诶地，久长徛起，祥和安乐。咱人伫这个世间，咱会发现讲，人若无照义理，天就无照价子。亲像即马真侪囡仔人也拢会捌诶道理，就是讲对大自然环境诶破坏、生态诶摧残，落尾诶后果就是互咱甲咱诶子孙所徛起即个地球愈来愈恶劣，诚做真歹生存诶所在。这虽然是全球性普世诶问题，毋过实践基本环保诶生活，这个是人人拢做会到诶，是人人是你我诶责任。当咱加一份善良诶力量，就会当互即个世界加一份美好诶快乐。选择是一种个人诶意志行使，总是咱也爱承担咱个人着爱负诶责任，爱有担当。第三，为着美好诶环境，咱爱建立四正诶根基。为着美好诶环境，咱爱建立四正诶根基。申命记29章到30章，这是摩西伫世间最后一篇诶训词，也是讲讲道篇。年老不救人世诶摩西，有缘为着以色列诶民族，为着因诶子孙孙，伫辟划建国诶大业，会当互因永世，会当久长徛起主要诶蓝图。蓝图就是建筑诶设计图。咱沙利教会最近伫做便所诶改建，这也是一项济济长执甲会友兄弟诶需要甲看法。
也是智慧甲经验。讲伫咱目前即个阶段，上界需要诶就是甲过去旧诶便所改建。咱有想着要兼顾老大人行动无方便诶人，尤其是妇女诶便所无够用，咱也甲即个便所分做有区诶较济。查甫人诶热斗也安设自动冲水诶设备，透过安尼会当满足甲应付将来至少30年左右有现代化诶厕所。所以咱甲厂商合作，经过不止济摆诶讨论定案，完成设计图，也认为讲照安尼诶蓝图来施工是真妥当。厂商也照图伫施工，伫1礼拜外前，也伫即个涂骹来画线，标示计经诶范围。也搁伫后礼拜一，因会继续来做，希望伫搁无偌久就当完成使用。这虽然只是一个小型诶工程，毋过咱也真慎重做设计，照蓝图伫施工。圣经中伫遮摩西就算伊已经老壳壳，也搁无几日要离开世间，毋过伊犹原思思念念心系以色列诶子孙，以色列民族伫未来要踮伫迦南地世世代代发展安居乐业建国诶蓝图。这个建国诶蓝图就是爱遵照上帝诫命生活来组织家庭、组织社会、国家，建立一个信靠上帝、尊主做大、尊主做圣、信仰诶国度。透过这个才是一个四正诶根基。摩西最后讲什么？伫即个申命记30章20节讲，着听上主恁诶上帝，听叹伊诶话，忠诚跟对伊。伊是恁诶活命，恁着靠伊才会当继续生存。安尼，恁就通伫上主对恁诶列祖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立誓要赏赐因诶地久长徛起。咱诶人生、咱诶家庭、工作、事业、服侍等等，咱若要诚做美好，就是咱爱学习摩西，也看见未来子孙诶远景，看见未来子孙诶远景，为着因来打造建立一个四正信仰诶根基。伫即个母亲节，祝所有诶妈妈身躯勇健，亲像恁诶灵命健壮，也愿咱听主、听上帝，甘心乐意遵照上帝话来生活，互咱甲咱诶子孙世代伫主所赏赐诶地久长徛起。咱同齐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伫即个母亲节，互阮阁会当一摆来纪念来感念伫阮诶老母，因伫主你赏赐互因诶儿子诶中间，因也诚做阮真要紧诶亲人来生养阮，也培养阮到伫中代阮也求主你也帮咱看顾。伫阮诶中间，设使有人诶即个老母大生受主你所警调，愿主你安慰伫恁心，也帮咱看顾，互因也会当照伫过去诶老母诶遮一切诶好诶所行所讲所做，
来尊叹。阮嘛为着伫阮诶中间，也有人即个老母还伫世间，愿意有缘帮赞互做子女诶，甲做老母诶彼此嘛有迄个真亲密好诶关系，也会当有机会来表达彼此诶即种诶亲情，互做子女诶也会当有效伫家己诶老母。主，阮嘛感谢你，也将你诶话允许互阮，互阮也知影伫即个世间，阮要当成功发达，要当得到祝福，这拢是上帝你诶恩典甲赏赐，总是前提，也是阮着爱遵照上帝你诶话语来行来做，诚做主你所欢喜诶囝儿。阮也将即个武汉肺炎诶疫情刻伫祈祷中间，愿意也看顾帮赞伫遐诶受着感染，也是受着隔离等等无方便诶人，帮赞因看顾也互即个受感染诶人会当早早得到医治，身躯恢复勇健，也受隔离诶等等无方便诶人也无遇到发生遮个生活诶难题，也互因也有一个新诶调适诶方式来度过即个受隔离诶无方便诶艰苦。主，阮伫你面前将遮个祈祷恳求感谢，靠耶稣诶名，阿免。来领受祝祷，上帝行啊做，伴过伫咱一切所求所想诶，就照伊所运行伫咱诶权能，愿伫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归到万世，代代无煞，阿免。